讲一个海若现形的故事给大家听。海若现形，就是有一个珠宝的商队要去取宝，海中就去取宝，作为一个商队，那么海里这个船一直走，有一个为首的是五戒优婆塞，五戒居士，这个悲智具足啊，这慈悲心智慧都修得相当好。所以我们同学光学佛学得很慈悲哦，拢无计较，真客气啦。你打我左脸，我右脸也让你打肚子够好，你精这样，这有时候没有什么用的。因为这个船呢，走到海中间了、啊，海若就是海神呢、啊，空海后天的海神，讲白点的海怪、啊，好、哦、就像一个丈二金刚一样，哦，獠牙，全身青黑色，头顶喷火焰，就出来了，把船拉住。嗯，就是说世间可怖有若我佛者，那他就说这个世界上可怕有没有像超过我的呢？他这样问这个船上的人啊。这一看到那个五戒居士挺身而出，哦，他说这个世间恐怖啊有超过你百倍的。他说此话真讲，他说这个世间有人啊不信因果啊，不礼敬三宝，就是犯五戒造十恶业，那、啊、批评正信佛法啊，毁谤出家人。那这个人呢，造了无量无边的恶业以后，堕入地狱道，受无量苦。然后呢，这个狱卒啊，在给他行刑的时候，他那种狰狞万般的面孔，比你可怕百倍。我这个海神听了以后，就沉到海里去。第二次了，他又出来冒出海面，又挡住船，他就变成一个很瘦的人了。他说世间雷兽有若我佛者，就是世间瘦，就是这么瘦的人有像我这样的吗？他说这个我看过瘦的人呢、啊，有超过你百倍的人。他说此话怎讲呢？世间有人悭贪啊，嫉妒，不知道布施修福，然后也不懂得孝顺父母，忘恩负义。就这个世界上的人，他只想啊，什么你有钱啊，好给我，你有车啊，迁来我家，你有吃的我要吃，什么都是我，这个叫贪呢。啊，你跟他说，哎呀，这个什么，这个南部水灾捐一点吧，啊，这个什么孤儿饥饿三十没饭吃，我也很欠，这样拿不出来，这叫欠，加在一起就是欠贪，欠贪的过患重得不得了，你晓得吗？世界上这种欠贪的人从来不布施的，将来堕到恶鬼道，腹大如山呢，就是他的贪心很大，果报呢，这个肚子很大，但是呢，他的嘴像针孔一样。不进水谷，连水谷之名都没有听过。但是这样的人呢、啊，比你瘦百倍。哦，这个海神听了又傻眼了，他得替帮的是呀、啊，他又沉下去。那第三次又打船挡住，然后他就是变成一个相貌庄严的人。他就跟他说：“世间相好，有过我之佛。”然后大家一看，真的是世间无匹啊！人要长成这样子啊，大概是雕塑才有办法了吧？要去用画的才行了。然后这个居士又讲了：世间庄严有过如百千倍者，超过他百千倍。为什么？他说世间有这种善智通达的人，他有这个智慧，有怀善心的人，他。懂得礼敬三宝，不犯因果，随时供养。他可能有机会供养三宝神圣，他就马上去供养，啊，就帮助这个弱势族群呢、啊，做种种的善事。这种人命中以后
升到天界去。你跟他比起来，像瞎猕猴比妙相神女啊，像瞎眼的猴子比妙相神女啊，你根本没有办法比。或、哦、这个海神三问为之语塞，吹龙卷风太起来啊。第四次，他又潜到这个海底去，他就想了，不甘愿了，我要给他兴风作浪，想找个话头找麻烦，都被人家堵回来，他就出来用绝招，他说：“这位善知识，修得三界驾驶，开始尊重了。呵呵”他叫人家善知识，他就随手摇起这个海水，这个我手中的一局的海水比较多，还是大海的海水比较多？他这样问这个居士，他说。你一局的海水比较多，大海的海水比较少。他说：“你讲的是真的吗？”他说：“善知识，你讲的为真实佛。”那就说呢，这个世界呢，在佛经讲，都有毁坏的一天。他说：“这个世间要毁坏的时候，会有两个太阳出来。”这个两个太阳同时出现的时候，这地上的这个小的水稻泉源呢、啊，都干枯了。三个太阳出现的时候，所有的小河流啊，滴水不见。那四个太阳出现的时候，大江大河啊，你都看不到水了。那五个太阳出现的时候啊，大海水减，整个海面的水就降下来。六个太阳出现的时候，大海三分减二，七个太阳出现的时候，海底扬尘，地心崩坏，连须弥山呢、啊、都没有办法保全。他是说，所以这个大海的海水再多，都有干枯一天。但是有人呢、啊，他可以用一局之水供养三宝。孝顺父母，奉事师长，或者帮助这个贫困病人，或者活畜生的性命，他这一局之水来做这样的事啊，他的功德历劫不会衰减一点点，长存天地之间。所以啊，大海之水不为多，一局之水怎么样不为少。好、哦，这个海神听了开智慧啊，高兴潜到海里，把他的珠宝通通拿来。他说：“这一份呢、啊，你们不用去寻宝了，通通供养给你们。第二份呢、啊，请你们帮我回去啊，供养三宝，庄严塔寺。”这个海神他也懂得修福了啊、哦。所以同修，你自己在学佛修行，一开始就要有信心。信为道源，功德母，增长一切诸善根。你如果自己没信心，你妄自菲薄啊！现在在捐助这个佛学院呢、啊，那个都是啊，那个穿红衣服、穿黄衣服那个人去做的事情了，那个都是弘法比较厉害的人去做的了，那个都是经济好的人去做的了。我跟你讲啊，一局之水不算少，大海之水不算多，你一点点的发心。或者你很多的发心，或者你尽心尽力去做，它成就的是什么？是你的心。我们建的寺院再宏伟再坚固，可以耐十级大地震，它有一天都要毁坏的了。所以叫什么？幻化道场，水月道场，镜花水月，对不对？我们是借假来修真，借这样的幻化水月的道场来成就我们的真正的心性，来利益一切众生破迷归觉。这世间一切都会毁坏，所以你有没有借这个因缘来成就自己的心性呢？这就是重点。如果在这个时间你只是彷徨迟疑怯懦，该学不学，该问不问，该承担不承担，非礼作义，你就自己去非礼作义，发用自己的习气毛病，那你的过失就重得不得了。任何的
道场的任何的修学员，进来自是这个慈善功德，他都是在调整我们的身口意，你不要错过每一个修行的环节。